看这反击啊，两边都没进，到现在。好球。可以，没问题，溜底线过来，7分。7分52秒，7分球就真的不算什么太大的领先了。柯林斯，柯林斯行啊，可以啊，关键时刻手不软。湖人3分继续打铁。又吹斯马特一犯规。哈登有了。哎呀，这两个3分啊，对这个湖人的追分势头可是一个不小的打击。是，两个都是接球跳投3分球。哎，小卡面断。感觉今天他腿比平时快，真的就是今天真是就是怀旧服版本的莱昂纳德。好球！詹姆斯下去再歇一会儿，把海斯换上来。湖人要维持这个分差，再给詹姆斯登场的这个机会。太累了。打洛。点一下，走步，这个节奏慢也吃亏。我感觉立刻要根据场上的变化，如果这段时间詹姆斯休息的时候，分差再拉大，也就不用上了。对，就看这一会儿了。可以。史密斯开始飙分模式了。就现在有人得分就行啊！对，不管是怎么得的，对吧？只要得就行。快船还是在防守端，尤其在一线防守上，就是想一些办法，把史密斯的节奏降下来。现在拿史密斯当里弗斯用。又开始6秒、5秒。哎，这边又没进，看湖人能不能把握住机会啊！斯马特还要投吗？哎，就是不中啊！今天是司马刚啊，这咣咣砸。拉拉维亚呢也没有。哎，范德彪连续2个前场篮板。哇，今天拉维亚就是这个前场篮板。这个球啊，没吹挺好，还真的还不让拉拉维亚上个篮容易。你让范德比尔特去罚两次，还真不保险。就2次得分，18对13，这里面拉拉维亚记大功，个人7个前场板，11个篮板球，10分。2双进账，然后詹姆斯要回来。啊！哇！啊！这个是什么情况？18分，9助攻，2抢断，19中6。加法也有，19加4加9，差1个助攻，差1分，上20加10。哎，这球没对方。啊，快船要想摆脱这个副班长的位置，是得努力。是的。哎呀，打中！哎，一个延迟响哨。上球上的真好，提前量刚刚足。再来看一下这球。其实上边封盖的没什么问题，但是呢，按一下肩膀。加罚也有。柯林斯啊，是今天快船这边我觉得最稳定的一个点。他不耽误球权，对，不占球权，而且效率还高。那这波9比2，让快船重新，这局势稳定下来了，对，这个有点悬了，雷迪克也无语了。
这波9比2，快船现在就可以牢牢掌握形势，耗一耗时间了。嗯，哎，后面来了，没人提醒，还是抢断了。没喊一句有贼，哇！双方不断的飞扑。哎呦，老詹又进一个3分。本赛季个人第1次30加，巴村埃顿不能打，东契奇只打半场的情况下，今天啊也是拼了。13分啊，这个时间应该还是够的，理论上。看这个，就比较极限，但不是说完全不能追。对，是的。这样的话，技术犯规罚球，詹姆斯来罚进，后面的法拉维亚来执行。那快船犯规倒数了，后面哦2罚不进啊！哎呦，这3分变1分，太要命了！快船，终结连败的机会来了。2分半的时间，不出大错，能终结自己的连败，给主场球迷一个欢庆同城德比胜利的机会。哎呦，这球运气不错啊，2次篮板掉到小卡手里，重新获得14秒的时间。这一攻打完，大概率就进入最后2分钟。咱又来一个，这没辙了，必须不要3分了。对，与时间赛跑啊！本来你要说刚才那2个全罚进了，像87分啊，90分。对啊，这就差3个回合，不一样啊，不一样。快船现在就是要稳住时间，跟时间交朋友。哦，哎，这球发的，哎，这个球是吹犯规了吗？有多少人是来看湖人的？肯定也不少嘛。但是刚才其实赛前还得跟这个岳哥聊，就是当年共用斯台普斯的时候，就是快船主场有时候感觉也是湖人主场。对，就虽然名义上是快船主场，你看全都是穿着这个紫金战袍的球迷。詹姆斯再来中距离，后场1分23秒11分。4个回合，再找小卡，小卡迎着防守3分球，继续抢，1分钟能不能抢中？好球！哎，这个还是击淡了柯林斯的封盖，那比赛结束。看起来双方也都认可了这个比分，103比88。最终在同城的老对手身上，卢指导长出一口气，终结了自己的连败。